开电源，要先检查这个砂轮是不是向下转，现在向下转，然后这个料可以调节这个长度，这里松开这两个，可以向前向后，要把料放在这个滚轮这里。锁住这个，然后呢，这个可以前后滑动。不要伸得太长，你要么25长，就外面就伸个30到35长就可以了。然后这个轮子一压下来就可以了，就可以把这个料夹紧了。先试一下，这是滚轮。然后就负责这个弓箭转的，然后弓箭在转。这同心度好不好，就取决于你这个棒圆度好不好。你这个圆度不好，那你磨出来也是椭圆的。我这个滚轮磨出来是，同心度是2个缪的。然后这里可以调锥度，调弓箭的极限度，松开这个2个螺丝，然后呢这2个可以微调，这个退，然后这个往前进，就是调这个锥度，调好之后就把这个固定，把这2个螺丝过死，然后对长度。这个砂轮端面碰到这个棒料，然后呢设定为0，S 轴设定0，然后再退出去，再摇进去，然后设定25，然后再把这个螺丝松开。把它滑动顶到这里，然后这个螺丝用来微调，把它固定。然后可以微调这个，再把这个螺帽固定死，然后每次保证进刀退刀到这个地方，然后再把它微调一下。25.04，设定好这个长度，然后就开始研磨。然后这个是砂轮马达，这个是滚轮弓箭的，然后这是水泵，然后工作台左右滑动，然后这前后进刀。就见光了，然后你可以现在先清零，
摇篮起球工件就直接把这个一张开就可以拿了，也可以把这个滚轮关掉，然后再拿这个工件就可以拿开了。然后检查一下这个极限度对不对，如果不对再微调一下。师傅，你这其实研磨机的话，就都是几个丝啊？喂。量一下这个数，两头有多套，就是3.25，然后锥度3.25，里面还大了3个缪。然后就还要微调一下，把这个松开，就再松开，然后这个退，这个就进，微调几个缪，再把它锁紧。直接一放就可以了。然后呢，现在是870，现在是量出来3.25，要磨到3.15，3.15的话就还有10个丝，单边就进5个丝，这里就进5个丝就可以了。开始滚轮。再量一个，现在调多了，里面小了4个丝，然后还要调。里面大了几个缪。
又小了。还差一个10。这个也是这个烧蓝片，这个烧蓝片呢，也用这个也有1.7、1.9的是吧？那我一个规则这里面买5千过来了。我现在一直这么多烧蓝片，还有别的烧蓝片。还差一个10。现在利用这个微调，然后利用这个来读数，然后现在换另外调好这个就换另外一个。